视频开头先说个好消息，由周深演唱的电视剧开端主题曲 My Only 在 QQ 音乐上达成百万收藏，恭喜！ My Only 与 Rubia 特别适合婚礼的歌曲，现已成为婚礼专用曲，象征着彼此拥有，永不分离。凡是爱音乐和喜欢音乐的人，肯定会知道两座名气响亮的音乐厅，无论是金色大厅还是悉尼歌剧院，都不是一般人可以在里面演出的。可以说他们是音质第一的听音场所，必须具备强大的声压和穿透力，才能与交响乐团的演奏合二为一，相得益彰。无论是声音宽厚华美还是婉转轻灵，都需要强大的腔体支撑，才能在金色大厅或歌剧院里产生直击人心的效果。参照之前的要求与音乐人标准，小编认为周深已具备进入金色大厅和悉尼歌剧院演出的实力和资格。能够在现场演出的歌单也不少， No.1 大鱼绝美吟唱，周深的大鱼清澈透明，优美动人，特别是最后二十几秒的高音弱唱，简直是教科书级别，令人沉醉。绝美吟唱，周深一开口就让人沉浸其中，干净清澈的声音就像清泉，清冷却带着温度。Number 3 传家无字歌，诉说般的吟唱同样渲染着故事里的情感，唱出了岁月的时光。幽灵公主无字歌，整首歌曲只有周深的哼唱和朗朗的钢琴声，周深的声音如同小溪潺潺流水，又如林间鸟语花香，具有非常和谐的美感。Number 5 甜歌五月风哼唱版，歌曲虽然没有歌词，但却通过周深的哼唱传递出大自然的欢快与孩子们的快乐童年。悬崖之上吟唱，周深悠扬婉转的哼唱如百灵鸟般的歌声，非常好听，入耳入心。Number 7 My Only 纯英文歌曲，周深的这首 My Only 开端的片尾主题曲，歌曲为了突出周深的美妙声音，编曲极简到只有钢琴作为和声配乐，而这极简的和声配乐更将周深的美妙歌声彰显出来，简直太治愈了。Yeah.
Fate 触不可及中英文混合，这是一首颇为流行的歌曲，很好听，表达的情感也丰富。Number 9，人事吟唱，周深撕裂高音，大招频出，宛如看完一场电影。Golden Hour 吟唱，周深的声音犹如一束光，而钢琴声则像托举着光的云层，为整首歌曲增添了柔和的色彩。这首歌曲，周深的歌喉足以响彻维也纳金色大厅或悉尼歌剧院，超强的声压甚至可以传播很远，尤其是吟唱的部分，掀翻天灵盖的冲击力绝对震撼。Thank you.